说你比以前更强了吗？你做了什么事情让自己比以前的自己更强了？我觉得其实就是经验有差，虽然我之前可能15级最高，然后现在回来，因为我刚开始回来的时候其实就有那种易普症，真的标出不去，所以那个时候我很想要打，虽然我打不到，但是我就觉得为什么会这样，我想要把它弄好，所以花了更多的时间练习。我一天我可能上班回到家6点多，剩下的时间可能7、8点到晚上1、2点，我就是一直练标，然后主要就是瞧我手的顺畅度，所以我觉得顺畅度其实很重要。你看那种等级高的，虽然动作不一样，但就会发现，他们有他们的一个顺畅度，就是每个人的动作就是有一种很流畅的感觉，是很舒服的，那就很强然后我自己也觉得我有练到这样的一个东西。所以你现在觉得你跨到就是比之前更强，是因为你找到了这个做出顺畅度的这个诀窍，对对对，核心嘛，就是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一套东西这样。对对对，就可能别人想的是我每一只标要怎么做，但是我现在可能出完了第1标，我第2标、第3标我都可以很流畅的出去。那你的易普，我们来聊易普这个东西嘛。像我自己也有朋友有易普过，算是我打标认识的第一个朋友，所以我们打很久，然后他也就是到15级，然后他动作也是超级美的。他有一天就突然打不到，其实大家都想帮他嘛，因为他就很强，到最后他已经不打了，我就问他说：“好，那你现在不打，那你可以告诉我你为什么会这样吗？你自己的感受是什么？”他说：“因为他在最强的时候，他知道他一回拉就知道这一标不会中，就应该高手都这样嘛，大家都知道，状况好的时候，你一拉你歪了，或是稍微距离有点不一样，你已经知道会中跟不会中。”他有一天发现，他一回拉就会知道不会中，他怎么回拉他都不觉得他会中，然后久了就停住了。所以他是慢慢变成易普症。他应该是因为他讲是这样啊，可是我看他是突然变成的。但他可能前面，因为他动作很好，所以他前面可能有，但是他自己知道，但是我们看不出来，就他还是丢得到，但是有一天他再也调不回来。因为我那时候其实在前年打标的时候我还没有这种状况，但是等到我去年1月回来丢的时候，是我发现我站上去只要架标，我的标就是出不去，我很想要出去，但是在这一刻就没有办法了。就是就是旁边的人可能会说，你就丢你手伸直，你丢出去就可以了，手伸直，然后我身体就一起出去，但是我标就是一直在这里，那我身体就一直往前倾。后来其实就是一直想办法，我想的办法是什么？不是我打不打得中，重点是我的手要怎么出去，我的手要怎么出去，我要这样出去，好，我不拿标，我手可以很流畅。我要丢棒球，我也可以丢得出去，但是为什么我拿标的时候我就卡住了？你是任何情况都丢不出去，就是你就算没有投钱，你也丢不出去吗？对，因为我那个朋友是，他丢空靶就是正常，他只要一投钱，因为我那时候因为我没有在外面练标，我那一阵子刚回来的时候是在家里打，在家里你怎么投钱？我就是练那个 home， 普波就会发现我站在那里就不动了，然后就卡在这里，然后他就一直叫你出去啊，你出去啊，你要不出去？然后就我会想，然后后面就是前面其实有一阵子很暴躁，就是因为我很想要把这个练好，但是有一个人在你旁边说你就丢，我可能站个10分钟，我就说我不练了，打不到嘛，不想丢我就走了。然后后面是真的很想要把它练好，所以我就会那时候其实就很努力的让标走出去，练习让标跟手可以出去的部分。所以那阵子其实有一阵子我每丢一标我就往前走一步，然后我再回来，然后我再丢一标我再往前走一步，就是每一标我都会往前走往前跨。因为其实飞镖规则只说上靶你手离开之前你的脚不可以超过线，所以其实我都是上靶之后脚刚好那一步踩出去。其实那个已经算比较后期，因为前面其实就是在你标丢不出去这一块而已，然后这一段其实练很久，等到你跨出去你的标可以丢出去，那其实又是算第2阶段。然后等到我出来打比赛，其实 TUDC 的第1站那个也是算我觉得可能算中后期的易普症，
因为就是标丢了出去，但我一定要往前走，就是每丢一标我就要跨出去一步，所以那时候其实很多人在笑我打标在跳舞。因为每跳一丢就再跳一次，要怎么确认？我觉得很多人会觉得他在这里卡住了，然后很硬撑的出去，那个叫易谱。其实我对这个也不太了解，但是就是因为我特别查一下，易谱其实分2种，一种叫运动障碍型易谱症，然后另外一种叫焦躁型易谱症，就是其实你在紧张的时候你会有的，就像是有人开机了他就不会丢，我觉得这个都是属于焦躁型易谱症的一种，因为你有压力啊，你会觉得我自己丢不，应该说有易谱症的人都不会希望自己能丢中目标，只希望自己我可以把标送出去，就是这一个点会让你有压力，那你就更出不去。对，那你那时候是怎么让自己出去？你说就往前跨一步这样吗？对，就是我觉得好像身体有一个地方的协调，可以让我把这一标送出去，我觉得就够了。因为有的人会说，我就是不想要身体动啊，所以我就一直卡在这里了。然后我那时候就发现说，我的脚出去，我的标就可以出去，那我就跨啊，为什么不跨？我标可以出去，我的目标放在我的标可以出去，那我为什么不能跨？就算我走个5步啊，我再走回来再丢第2标就好了。对，所以我那个时候目标，其实我觉得目标就放在你标可以出去就好了，你往前走，反正你只要不违反比赛的规则就没关系。对。上次我看到一个香港还是澳门的朋友，他也是丢不出去，就是他出标可能等10几20秒，我就有稍微跟他说，如果你丢不出去，就是身体很想要往前嘛，那你就往前吧。反正标丢得出去就好，就是顺着身体的，不要对抗你的身体，先丢出去就好了。对，就不要说我一定要站在上面稳定，我觉得你一次就改一个地方就好了。你今天想要你的手是直的，那你就改直，你的标只要在20到3的那一个长条，我觉得就 OK 了。你不用说我一定要在红心，就是我觉得你练动作其实就一次改一个地方，你会比较清楚你要的是什么。你一次要求太多，其实我觉得对于易谱症的人更是这样，你越希望自己更快好，其实更难去调整，因为你有压力。我觉得这个是我自己发现的方法，但不知道别人是怎么处理。但是我自己认为，往前走这一步还蛮有用的，就是我身体很需要一个力量带动我的手去丢标。往前走可以，那就往前走吧。好，那你结论就是大概统整一下，就是你发现了一个身体要告诉你的力，然后你先顺着它，对，先丢出去，然后跨一步嘛，跨一步之后，所以你可以丢出去了，所以你现在就不需要往前跨一步。对，其实就是真的调整的时间真的很长，但是我那个时候其实花了比平常更多的时间去调整这一块，从卡住，然后再来是走一步能够丢出去，然后到后来能够稍微定住一下再往前，然后到不用往前了，然后再到手可以很顺的出去，就其实你身体也会有一个步骤在，你一开始需要往前才能丢，第二个是需要往前一点点再跨，就是比较慢跨出去那一步你就可以丢了，就是这段时间其实也是蛮长的。哇，这很有价值耶，对吗？你今天讲的东西，因为也有很多人问我易谱的事情，我也是不知道该怎么，我就没得过，然后我就觉得这是一个很严肃的话题，所以我都不太敢讲这个。然后因为要问你嘛，所以我也去查了一些资料了。我是看国外的论文，就是像你讲的是分生理跟心理。对。那大部分论文心理的讲的比较多，那生理的他都会建议你去做看治疗。对，直接去神经科神经内科跟那个物理治疗师。对，去好像有一个药可以帮助你大脑的一个地方放松。它的理论是你的脑电波，没办法正常的告诉你的肌肉，对，就中断了还是有异常什么的，好像就要测什么。然后我心里想说，
干一般人怎么可能去测这个？我怎么可能没事去神经科？谁会花那么多时间去？更何况这个又不是真的，大家都靠这个吃饭，就这个不是本业，大家都是兴趣在做的。对，那怎么可能会有人这样子？甚至是其他运动的选手，他们也好像易普症这种就没有了，他们就很少有再出来继续的，因为就是好像会改善，可是不会像以前那么精进的之类的。像你这样会变更强。对啊，当然你变更强不是因为这个啦，就是能回到以前的水准，就是得过这个能回到以前的水准就已经很好了。我觉得真的主要就是因为在易普症的时候特别会去练流畅度的这个部分，就是我要很顺的手出去，我要很顺的手出去，所以我不管我目标，所以变成我的手好像变得更知道怎么流畅的去丢3支标，就跟以前可能我是我这一支标瞄准很直的丢出去，我这一标一样瞄准很直的丢出去，但是有易普症之后，我练习了流畅度的部分，有一部分可能有跟这个有关系。我可以跟你分享我查到的心理的，他一开始的论点就是完美主义者跟易普的关联性，反正他找了60个德国易普的跟60个正常的运动员，就是什么高尔夫球、棒球，好像飞镖选手也有，找他们做一个心理测验，你是不是有完美主义的人格这样子。他们就做了嘛，做了之后发现有易普的这一坨运动员分数会比平常一般运动员都是职业的分数都会高很多。那他们在细分，就是他们在细分说，一般的运动员他们也有完美主义者，那为什么这些人没有得到易普？所以他们就分了2类，一个是健康的完美主义者跟不健康的极端的人这样子。如果用最简单的方式讲，就是健康的完美主义者，他就是失误之后，他会想，我这边要失误了，我等一下要怎么改善？那不健康的就是失误了，就是他无限的责怪自己，他会觉得我是个废物，我就是个垃圾这样，我不配，反正就很极端这样。反正我觉得这个很酷啦，就是因为我在看的时候，我就觉得这跟打标人很有关系嘛，因为你在等级越来越高的时候，你当然会追求完美，你一定要都帽子啊，你少一支标，因为我就会自己想，就是我在等级高的时候，我就会觉得，但我怎么会打 low 痛啊？我好烂，就即使他很靠近，因为像以前我的前辈都会说，你虽然是 low 痛，可是你那支标只差1格而已，你就不要理他，就当运气不好。状况好的时候可以这样觉得，可是当状况不好的时候，就会无限的责怪自己。为什么要敲外面？为什么怎么都围堵啊，真的好烂哦！我怎么会烂成这样？很容易发生，所以我觉得心理的易普都是高手在等。应该说就是，我觉得等级到达一个高度，像15级其实会卡很久，12级会卡很久。我觉得这个阶段，甚至16、17级的人就会发生这种情况，因为他们有时候会很执着，因为像我有时候也会想说，为什么这一回我的平均只有90几？因为可能我的平均01平均要在120，这一局为什么打90几？但因为曾经有人就跟我讲说，高手没有在看等级的，反正你这一局90几，你一下就打回来了。所以有时候就会发现有一些人给的想法，有一些灌输自己一些乐观的想法，你就比较不会那么辛苦。打不到没差，反正比赛很多，只要开心就好了。对啊，还是有机会。谢谢大家观看这一部影片，再帮我按赞、订阅、分享。Leo Das。